在进行之前先跟大家说，我们今天要用筛砖，长方形的筛砖哈，你如果有筛砖请拿筛砖来，如果没有的话，你用长方形的纸都可以。我们今天要画卡片，来先看一下这一张，这一张是我们的会员课里面的一张作品哈，这一张主要是在讲 X 这个图形它可以做的一些变化，那主要的是在这个地方。你看到没有？这边有一个 X 哦，那其实它还有很多变化，因为它怎么讲，有好几个变化哈，一个叫做 between 的，另外一个叫做 Lisbon fragment，然后后来又发展了另外一个图形哈，都是不同的老师所解构的图样。另外一个是看起来更复杂，可是事实上我认为应该也是 X 型的结构。哦，所以就是在会员课里面，我为大家做了这个介绍。OK，这个是会员。如果你还没有加入会员的话，欢迎加入啊！一个月才200块台币，真的是性价比超级高。目前已经有我记得是62还是60几支专属的影片可以看。好，这一张是我上周的线下共识会哈，这个是翻译专初体验。翻译专是比普通的纸专更大哈，比 Apprentice 专就是学习专更大一些些。那这个画出来的，在课堂上面直接画出来的这一张作品，在工作坊里面大家都画得非常的漂亮这个是一个很漂亮的花环，那重点是这一个宝石它的特殊的画法。好，这个是 Five 砖的练习，那主要它是一个相框的结构。OK，好。那这一张也是我自己画出来的哈，那主要是给工作坊的同学做一个参考，这个是我线下的创作。然后这一张就是在上一次的工作坊哈，因为大家很喜欢这一张，所以我们就在工作坊里面就画了这一张。那这一张是简化版，稍微比较容易一些。好哦，那我今天呢，其实我突然有一个想法哈，就是母亲节快要到了，大家有没有留意到？母亲节虽然是在5月初哈，我们现在是4月中，可是给妈妈的卡片要提前准备。是不是这张是我2017年所画的，这个是康乃馨。我今天先教大家怎么画这个康乃馨，大家就可以把它放在我们的缠绕创作里面哈，作为送给妈妈的一个礼物。这个应该是缠绕圈里面最早开始教康乃馨的，今年啦，OK。好像在我印象中并没有图样是康乃馨的哈，那这个蛮简单的，我就叫大家来画一画。那至于搭配的图样，我们等一下用 Art Raffle 来抽取，OK。好，大家请先准备一下那个练习的纸张哈，我来教大家画。那这个花的话会有3个部分，4个部分。第一个是这种花苞，第二个是这种半开的，那这一种是大开的，然后再加上叶子康乃馨的叶子是比较细长条的，所以就不难大家只要掌握住一些关键的细节就可以。好，先来画花苞，我们从花苞，然后半开到全开，这样子慢慢来画。一般来讲的话，花苞通常也都是像这样子包在一起的米粒形哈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要学的一个形状就是我们画这种像水滴一样的形状，等于是水滴的倒过来。OK，然后先画第一个，然后第二个，我们的整个的造型会是这样子的，就是有点整体是一个胖胖的水滴，这样子，胖胖的水滴，这种感觉，好不好？那就在里面就填入这样子一片一片的包上来，等于就是左右左右这样。现在先画右边，再画左边，然后再来右边，再来一个，再来左边，再来右边。
就左右左右。那最后呢，可以用红色的，因为我们红色的康乃馨，妈妈还在用红色康乃馨哈，那我们就可以用红笔稍微给它画一个锯齿状，就表示说它这个稍微已经有露出一点点花瓣出来。康乃馨的叶子很简单，我单独画一个叶子哈，它就是这样子，锯齿状的边缘。就这样子而已。大家只要能够抓住这一个形，我们就可以画。我们并不是要画非常拟真的康乃馨哈，它会有一点点像是在教小朋友画画的简笔画的概念，就比较简单的。好，那这一个是花苞，好吗？这种稍微已经开了的康乃馨呢，它就有一点点扇形的感觉。它大概的构造是这样子。这样子的造型，好吧？那当然我们要在底下要先画出它这个之前花苞这个东西，这个叫做什么花萼吗？我们可以在这个底下先比如说左右画2个哈，这个就是我们这一个打开了之后，然后旁边再加比如说1个、2个，好，这个是我们的花萼。然后再来就是上面的叶子，那这个很简单哈，我们先画第1层。就像刚刚说的，我们先把这一个第1片就先画起来，它这个会是在中间的位置。好，然后再来画右边第2片。好，这样子，左边再来1片。这一层画好以后，再画第2层，这样这一层哈。看到没有？我这边这一条哈，这个线条右边这里是最包到外面来，在外面这里，这里跟这里稍微加一下，好，然后再来一个呢，就是最上面这里，再画一片，然后再左右画2个小小的这样子，稍微有拉出去一点哈。这样子就好了。所以等于就是说，我们如果把这一朵康乃馨看作它是一个图样的话，它就是这种水滴形，再加上这个形状的组合。只是它是有层次的，一层一层叠上去的。那底下的这一个茎哈，就很容易这样子，稍微有一点点弯，有一点点的弧度，这样子拉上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叶子等一下再说。好，大家可以稍微观察一下哈，我这一个画法就是先画这一朵，然后其他就是会开的越来越大，这样子比较张开的那种感觉，孔雀开屏的感觉。好，那这个花瓣就感觉它已经翻过来了，这样子翻过来，好吧？好，这个一样哈，我们这个还是把这个底下的花萼这个部分哈，稍微先画一下，那可以画的大一点、小一点，这个无所谓啦。那我这边是稍微有一点点变化啊，大家可以比较一下这种花萼不同的画法。我这个是4个，那这是三个的画法，然后旁边可以再加一点，都无所谓啊，灵活变化，好吗？
好，然后我们就要来画这个第一朵哈。那不是第一朵，第一个花瓣。第一个花瓣我们先让它弯过来，然后它有刺刺的，再来画左右两边哈，它就是已经稍微往外面开出去了，这样子，左右两边。刚刚忘记说了，它这个已经全开的花哈，它会这样子一朵，比较大圆，比较大圆的感觉。那这一个是好像也还有一点三角形的感觉，好不好？然后第二层要往上画哦，好像两个小翅膀，对不对？左右两边，然后再来中间画一个，再来画第三层哦，基本上就是两个花瓣中间再来一个，两个花瓣中间再来一个，然后左右再来补一补啊，就是这样子的概念，这样。最后上面再来补最后一片，有没有看到？它最后是会形成一个像比较圆的一个造型。那底下的话就是一样哈，同样的构造，把它拉下来就可以了。大家，这个是我2017年的画，对，2017年5月画的，那时候我还在上海。嗯，康乃馨的叶子哈，基本上就是一长条就可以了，不用像这样子画，我不太建议哈。就这个是以前的我会那样子画，那现在的话基本上就是这样子，很细的细长条就可以了。哦，大家可以练习左右两边这样子的画法。那如果说是说，来，如果说我现在有一个这个筋在这里哈，我要先用铅笔哦，因为我要做一个变化，它是会感觉这一个它是有一点点包在这个筋上面的。先画一个这个很细、拉的很细的一个叶子，然后再来画第二条。OK，那这个筋是在这个位置，你们看到？聚焦一下，好，感觉上它这个叶子是包住这一个茎的，这个地方要画阴影，后面画灰色的地方，那个是叶子它比较后面那个地方，好吗？哦，这个是一种叶子的画法。好，那另外的话，我要教大家哈，叶子有时候会折过来，我教大家叶子折弯的画法。来，先画一下，这样子。好，一般来讲，我们叶子很长，好像这种会拉得很长的时候，那它会怎么折？一个折法是这样子哈，这个是第二壁画，我们要画到这边，它会连到这个地方，好，就是这个圆弧的顶点，然后再从这边画第二条线，它就折过来。OK，
那它这个就感觉是叶子是往后面折过去的，那往前面折要怎么画？一样哈，是先这样子画过来。这个是第一笔，这个是第二笔。那这边的第一笔呢，是要这样子，它是在这边，这是第一笔，然后第二笔画在里面哦，这是第二笔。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是折到后面去的，这是折到前面来，是不一样的。我如果全部都用一个颜色来画，你就可以看得很清，就比较不会好像花花的来。第一种折到后面去了，第二种它是这样子。这种多练习哈，你就会自然很习惯于它的逻辑，你就会知道到底是怎么回事。来，我再画哈，因为其实我以前，因为大家知道我并不是真正科班出身的哈，所以对于这种东西，我其实以前没有什么概念。这一个中间这一条是那种叶子中间的那一条线，好，它这样弯过去以后，它这一条是在这里。那这样子的话，这样子，这个是在这里。嗯，是这样子。哦，这样子就很明显了吧？哦，它是折到后面去，这个是折到前面，就很有趣，是不是？哦，这个在写英文书法的时候也还蛮好用的，有时候不是英文书法，就是那种花草绘的时候，画一些花花草草的时候，你会这样子的画法，人家就会觉得你好像很厉害。OK。好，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已经把这个康乃馨的叶子啦、花苞、半开的跟全开的全部都已经学会了，OK 吗？OK。好，那我们就要来用一下 Art Raffle 哈，来看一下我们今天要搭配的图样是什么。诶，我先随便按，然后看到最后再说。嗯。一般来讲的话，我们如果说要画有一些比较长型的创作的话，哈，我都会非常建议使用白砖。那大家如果说有那个个 Marcus Operandus 哈，这个在材料画官方那个网站上面哈，可以下载这个东西。那我有一些互备的哈，你如果有在线下有跟我见到面的话，我有多做一些哈，你要的话可以跟我预定，我可以分享一些卖一些给你哈，这个没有多少钱啦，因为互备很麻烦，你要找到互备有一点啰嗦，对。好，那它的用法就是说这边哈，你看这边有写一个 phi，对不对？等一下我就把它放在这里，我要来抓它的黄金比例，翻过来。好，然后我直接这样连。我通常建议不要用尺哦，直接拉下来就可以了。那这边横的也是一样哈，B 跟 C 这两点。通常我会先把这个井字哈先画出来，这样子我们在
做创作的时候哈，通常就很容易去抓我们的，图样，就可以在这些线条上面去做创作，怎么画都好看。那我们一定是要把花画在这里啦，然后旁边可能搭配一下，比如说这个图样我们可以作为背景，嗯，不知道，我们先来画花吧，好不好？那我会打算哈，因为这边有这种十字的点哈，所以他们会是那种视觉的焦点，所以我会想这边画一朵大花，然后上面这边是一个半开的，半开的大概是这样子的概念，跟我这个的造型也会有一点像哈，然后在这边会拉一朵花苞吧，然后旁边再说咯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可以先，我看看，我们先来留一个，它比如说有框的话，大概这样子画一个。我这一个大小哈，差不多是这一个的正方形，这种感觉，所以它会是这里。我们就很简单的把这一个东西就，暗线就这样子画出来，然后就可以用带针笔开始画了。用这个 Micro，它的型号是 UB150，在哪里？在这里 UB150，不需要打草稿，直接画，因为我们刚刚已经练习过了，对不对？记得吗？第一个花瓣它已经翻过来，然后第二个花瓣左右两边哈是往下的，下一层有上面一点，再往上，两个花瓣中间再往后面开哈，然后这边有缺，对不对？我们在这边再补。最上面再来一点点，有没有好简单？OK，好，那我们这边就要来画叶子哈，先画叶子才有办法画出那种在包住的感觉。然后我们要折过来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要画的是，看看，往前折好了，
然后这边，嗯，等一下哈，我们这一个花苞画下来以后，再来画另外一个叶子，这样会荡在后面。我们有时候要考虑，就是前后的顺序哈，这个会是这样子，拉在这里。好，来这个小花苞就直接画上来。这里是叶子花瓣已经有些出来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这边直接要拉下来，它也会有叶子出来哈。那我们就假装它是在这里细细的叶子。好，这个第一朵的这个叶子哈，它是压在后面的。好，它的这个花萼哈，有一些被它挡住了，就这样子。旁边再补一点点小的。然后它这个就在后面，然后我们要看一下它的茎在哪里哈，拉下来，它会在这一个位置，重叠的很厉害哈，大家自己抓一下它的位置好吗？那它也会有一个叶子哈，它的叶子我要让它在这里，推出去了，好不好？然后这边会有一条。加粗跟圆画，然后我们来学一下这一个 border 怎么画。首先它会有上下的这个范围会先画出来，然后在适当的距离哈，它会画这种像圆拱形的，中间是有一点点的距离，那这个距离自己掌握哈，那我觉得应该就是这个跟这个跟这个它的差不多吧，你也可以画挤一点。好，然后画内光环线。
嗯，好，下一个动作是，他在这个圆拱门里面哈，他画了一个3分线，这样子，很简单的。你先把这个点点出来，然后3分，就这样。然后再来一个动作，就是在这种中间哈，然后再画一个圆弧，double 的圆弧，就这样。很特殊的造型啊，第一次画这个东西。那我们就来把它画在这个外面，来画一圈好了。好，我先沿着这个纸砖的边边哈，我们先来画一个外框。那因为要做 double 的线条，所以我就直接画了哈。旋转纸砖，遇到我们的康乃馨，我们就从后面画。同样画一个光环线出来。内光环线好。好，先把上下的画起来，好不好？对了，这个图样叫做 ARNIA 内光环。然后里面要3分线，对不对？我先把这个点都点起来。这样我先点它，就是能够控制在一个平线上面，这样子会有那个一致性。好，下一个步骤就是画这种光环线。好，这个图样这一部分就完成了。好，翻过来，同样的画法。这边因为有这个花的茎在这里哈，大家要稍微留意一下它的逻辑性在哪里。然后我们就来稍微规划一下哈，看它要怎么样，看大概的位置。你看我这样子会隔出一个一个的方形，这样，所以我们的这种
就是在这个里面，这样好不好？好，我比较顺手是从这边往右边画啊。缠绕画一个蛮重要的点就是，我们不需要去追求太复杂的图样哦。当然挑战复杂图样是很好玩啦，可是简单的图样重复画也很好，好吗？我现在也是做一些加粗跟原画哈，稍微等你们一下，因为我刚刚画的有点快。这朵花相对来讲蛮简单的哈，中间这个花的心哈，你可以画单一一个，或者画3个都可以哈，这样子一个就，因为我们今天面积比较小，我们画一个就好，画一个，然后你就是按照这个上下左右哈，就画出爱心。好，这个前几天我在工作坊里面刚画过哈，所以应该有些同学已经会画了。哦，这个就是四瓣爱心所组成的一朵花哈，它很简单，可是又很好画。那为什么我会这样子想？因为刚好这边是四边形哈，所以我直接画了哈，就是在中间是这个爱心，对不？这个花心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花瓣就塞在这个四角上面，是不是有点可爱？那我们把旁边涂黑。这个爱心哈，可以稍微弯一下，会更可爱哟。左右都可以哈，随便你。好，四边都一样。这朵花我还蛮喜欢的哈，有时候不知道要画什么的时候来画它，效果都很不错。好，我们要来着色的部分哈。
大家可以选择那个彩色铅笔哈。那我这边用的这个是那个雄狮的彩焰笔哈，这个就是最普通的彩色笔，只是它的笔头是那个 brush 的啊。那我们可以直接用它来着色哈。你就是拿那种小朋友用的彩色笔也可以，都可以，没有什么太多特别的要求。那这个康乃馨的这个颜色哈，最主要就是红色的嘛哈，那我们就很简单的把它涂满红色。我们等一下再用铅笔来去帮它做一些阴影，它就会有颜色不同的变化哈。这个着色是最简单的部分。我有没有跟大家讲过我当初为什么会接触陈老花？其实就是因为那个时候，我相信大部分的人应该是有一点点印象的哈，就是那个秘密花园，秘密花园那种着色书，那时候好流行哦。然后在网上会看到有一些大神哦，他们那个着色就超级漂亮，又非常的吸引人。那当时呢，我在上海啊，我就在淘宝上面我就去下单。那因为要凑免运嘛，所以就在那个的店里面就到处看，然后就看到有缠绕画的书。其实那个时候并不知道缠绕画是什么东西，没什么概念，那以为是一样的，就下单了。然后收到了以后，我发现缠绕画才是我想要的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其实哦，着色是一门不简单的事情，我觉得。你如果要配色配得好看，并不是那么容易。你看那个，你去博客来去看，讲配色的书一大堆。我自己没有学过，没有真正的去受过什么美术教育哦。可是我也知道，就是如果说你真的要去学配色的话，你可能要学好久，它里面有很多细节，有很多的变化。哦，不是我们这种半吊子的可以很好的掌握的。所以啦，有些人也是买了那样子的书以后，就发现自己其实是画不出来像网上分享的那么美的东西，然后就会放弃。缠绕画不太一样，缠绕画是从一张白纸去把它整个东西都画出来。我茎跟那个叶子哈，我用稍微深一点点的绿色。所以我喜欢的是从无到有的创作，而不是单纯的只是人家给我的东西，然后我去着色。我觉得那个不是我喜欢的。那个时候接触对于什么缠绕画心法啦，什么有的没的，其实根本就不知道，就只是觉得很好玩而已。到后来慢慢的去了解到更多以后，就一直到现在，缠绕一直是我最喜欢的。我们来给它，就像缠绕画的基本的画法一样啊，我们来给它加阴影，在这种重叠的地方都可以加。用纸擦笔，
然后稍微加了一点阴影之后，你看它这个层次感就不太一样了，对不对？像这种折弯的叶子哈，折下来的这个部分做一点阴影。好，我用的这个是樱花的白色水样笔，这一支是08的哈。我要来稍微帮它的这个做一点点线条，倒过来比较好画。它会有一种画不太顺的感觉哈，这个没关系，就说是他是故意的，好吗？在它的花瓣上面啊，会稍微有一些白色的点点，那我们就稍微加一下哈，有一点像点画的感觉。哦，对了，我这个用的是 Uniball 的 UM153钛字的这一支啊，因为它的出墨会比较多一点，而且它的墨水会比较偏白啊，比樱花的稍微白一点点。可是大家可以看到哈，靠近一点看。虽然我刚点出来是非常白哦，可是因为之前用的是水性的彩色笔哦，所以其实它这个白墨里面的白色的会稍微把红色稍微融进去一点，所以我们现在那个点点就不太白，稍微有一点点染到红红的这样子，那个颜色就不是很纯粹哦。这个其实是我有一节在会员课里面哈，我有一节课叫做水样笔的魔法，它其实就是在利用这种同性那个水性的笔哈，它会相融，所以我们这个白笔就可以做出一些特别的效果。好，要用我最喜欢的金属金色笔来，我们把这个框框这边哈，金色通通画起来。这支樱花的金属金色哈，我是真的是超推的哦，非常推荐你有这一支笔，我都大量的使用。我每次买这个笔，我都是一打一打的买，真的是用超快的。好，旁边的话我们可以选择，你可以填入任何的颜色哈。那因为我们现在已经11点了哦，所以我不做太复杂的涂色哦。那我就把这个三角形的部分啊，我用铅笔涂灰所有的三角形，OK，然后用纸擦笔稍微把它涂匀，这样就好了。
趁着我的这个纸擦笔哈，上面还有一点脏脏的时候，我把其中的一面就很轻的带上灰色。哦，这样子它就会你看哈，这三个因为刚刚是这个是有用铅笔的嘛，这个是稍微带上去，这个就不画，所以它就会有一个立体的感觉，就这样子，就这么简单，不需要太复杂的地方。然后再一个就是我们这个底下这个背景的部分哈，我们稍微帮它加一点灰色，把这个地方往下拉下去。当然你这一朵花哈，旁边要加一点阴影也是可以。我觉得它的阴影有点重哈，你看啊，我就是用这个橡皮擦哈，就噔噔噔的按，就会稍微的把这些铅笔的痕迹稍微带起来，那个阴影就不会那么重，擦起来的感觉哦，就是降低这个阴影的效果，不要那么多，就稍微一点点。所谓的缠绕没有橡皮擦哈，我是觉得说不要太拘泥于它的这个100%就不能用，它其实也就只是一个工具而已。哦，你看我并不是把它全部擦掉，它只是帮助我做了一个修饰的效果，就这样。重新定义你的橡皮擦，好吗？它只是一个工具而已。好，然后这边我们这个珠珠啊，我们随便找一个颜色，还有这个花，我就用这个稍好像是有一点浅粉色啊，我就直接上在这个上面，中间也是，整个涂满。那个白炭笔，我们要来画珍珠，中间这里哈，涂白，然后棉花棒稍微撸一下，铅笔中间画一点，纸擦笔推一推，白色水样笔画2点，好，然后这个花瓣这里哈，我要稍微给它一点点白，让它提亮一点点。因为用这种水性的彩色笔哈，你看我刚刚就只是把它颜色涂满一点，它是很平的，什么都没有。那我们就可以利用铅笔跟这个白炭笔哈，给它来一点明暗的变化。哦，棉花棒推一推，然后这里我就用这个白色的水样笔哈，给它一点点高光，让它有一点点蓬起来的感觉。就画一条小小的弧线就好了哈。
我觉得这边可以稍微加一点点阴影，这种地方可能会好看一点，就是这个圆弧的位置，一点点就好，往里头推。相比我2017年画的这个很幼稚的作品，现在这个复杂多了，是不是？不过它的结构是类似的哈，主要就是这个康乃馨的画法哈。今天这个重点是让大家能够画这样子一朵这个简单的康乃馨，能够把它表现出来，我觉得就功德圆满。中间加一条，可能它的效果会更好一点。哦，比较亮一点。好，那就要签名喽，大家各自找一个喜欢的地方签个名哈。我非常推荐大家哈，有空可以多玩一玩缠绕官方的这个筛砖哈，长方形的纸砖是我很喜欢的形状啊，因为它可以表现的方式跟我们常用的正方形纸砖有非常大的不同。嗯，你看我们今天在这么短的时间内就画出这一张卡片。哦，那能够送给妈妈，应该是妈妈会很开心吧？哦，心意最重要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下直播了哈，大家晚安。